刚刚同学几个问题，第一个建专案建不起来，有没有出现叉叉？你可能第一个要检查什么喜好设定，就我刚刚一直强调这个里面是不是空的，如果是空的很抱歉，你的专案一定建不起来，第一个哦，即便有那个拍 div 那个也不行、第二个同学怎么样，他可能建了之后想说要重来删除，对不对？那删除的时候呢，有的同学就直接 OK 了，但特别重要，请你一定要这边要打勾。如果你没有打勾，你下一次建一样的名称的话，建不起来。为什么？因为你没有打勾哈，它那个实体的目录哦，还在那个根目录里面哦。除非你手动去删，像刚刚同学就遇到这样的问题。啊，其实哈，为什么我都知道？因为以前写 Java、写 Android 都用这一套，所以这个环境就蛮熟的，大家就知道有类似一样的问题哈。OK。那取消一下啊，再来其实后面应该都差不多，你就打一些东西然后把它输出齁、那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先把这个部分先做出来啊，再来不过可能会遇到几个问题，第一个你会发现字有没有太小齁、OK， 不过看久了眼睛应该会有问比较容易出问题啦，因为现在好像那个眼科生意都特别好，很多人什么黄斑病变之类的齁，主要是当然我们字还是要把它放啊，字怎么放大其实这书里面都没讲齁、这个有时候都是操作的习你要自己知道，很简单，一按右键，二喜好设定，喜好设定点进去之后的话齁、这边就会有一个外观颜色与字型，请你点选什么呢，基本，基本里面的话请你点选这个文字字型齁、有没有，会不会太快、这个一外观的这个基本的这个点两下或编辑都可以，我习惯是点两下基本的齁、OK， 然后呢直接跳出来之后把10改成14，我习惯大概14，按这个齁、同意跟关闭，那这个大概预览，那其他当然你如果想要去改别的地方，方法是一样的啦，齁、按齁、OK， 你会发现字有没有放大了，啊如果你14不够啦你可以再放更大齁、那这样的话第一个啊记得按右键喜好设定进到这边外观这边齁、然后这个选项编辑它就可以了齁、好，这是第一个齁、第二的话呢，那再来我们就是要做一些其他的变化了。比如说呢，我希望齁、在我们讲义里面有这个在云端上啊，画面的话在这边看一下，我们还有其他哪些可以变化的。再来就是，我希望怎么样，在这边加一些什么，加一些文字。比如说呢，我希望在因为你输出的时候齁、假设你直接 print 出去，那可是有个问题什么？你直接 print 出去这个 hello world， 哎 ，hello world 到底是谁哪个变数输出的？你不知道对不对？所以习惯性会在 print 这个变数的前面加什么？加一个字串。这个字串的话，也许叫什么？哎，比如说这个叫做，这个是 string 型别，好，或者叫 string 形态了。反正这个就是一个 string 的资料形态，好、冒号。那前后是记得双引号。如果你要串一个变数的话，记得是什么？串一个 x1， 就把它串。那、输出的话就会多什么？本来是 hello world， 对不对？它会在前面串一个 string 型别加 hello world， 有没有？然后把它执行看看。不过执行之后的话，会发生什么事情哦 ？OK， 好、我把它执行哦。关键来了，因为刚刚同学马上问一个问题，很关键。哎，你会发现哦。他这个时候马上齁、跳出一个错误讯息。那其实齁、以后呢这个错误讯息也非常重要，因为你写错程式是必然的啦。你刚开始入门的同学啊一定会常常看到这个底下那个红色的字。但是如果你看到红色的字齁、千万不要惊慌。他已经告诉你答案了。你不要每次看到红色字就举手说老师红色了可以帮我看一下。里面已经告诉你答案了齁、所以什么Non-UTF-8 call、意思就是说啦、讲白话的意思是说、这里面英文跟数字我都看得懂，因为、Python 本来就在英语系国家设计出来的，
但是如果你今天突然丢一个什么，丢一个中文给他，他会跟你讲说很抱歉，我看不懂，我里面也没有这种编码。好，啊，你可不可以先在上面宣告一下，先让我知道说你的编码是哪一种编码，这样子的话我才有办法帮你输出哦。如果你没有告诉我编码，我只能帮你输出英文和数字啊，就这样子。哦啊，不过他只是讲了一些比较文言文的东西啦，哦，所以这些东西可能你刚开始看不懂，不过你以后 看到这个啦， None 没有 UTF-8 就是一个编码的内码，哦，所以怎么办，你就要告诉他啊，那我帮你加进来啊，怎么加哦，请你在第一行的地方 Enter 啊，这个蛮重要，因为我们是写要写一点中文，一定要加这一行。那这一行的开头是一个井字号啊，不过这个井字号不是注解啦，只是一个宣告哦，不太一样哦。OK， 意思刚刚说，你帮我 coding 应该叫 coding 就是写程式 ，coding 的时候就编码对哈，编码的时候冒号，帮我用什么呢？用 UTF 一杠 UTF 8有没有 ？coding 冒号 UTF 8意思就是说，你在输出编码的时候哦，帮我用 UTF-8 输出哦，啊，你不要用那个预设的那个 ASCII code 啊，那个哈，只能输出那个英文跟数字，啊，预设是用 ASCII code 啦，只能输出英文跟数字。那中文部分呢，就要让它用什么？用 UTF-8， 好，哦，好，那这个地方的话，我们输出看看，来执行看看，这个问题会不会解决？按 OK。这个时候的话，哦，那因为你会发现哦，我写了这一行之后，因为我刚刚用贴的啦，啊，在 Windows 里面不是用 UTF-8， 所以怎么办？重新再贴一遍，好，啊，有的时候或者重新再打一遍啊，有时候其实它会有这个错误，算是正常的，跑完可能会重新编码，那你之前在 Windows 里面用的编码贴过来，哦，不一样，因为只有全世界只有微软哦，他用的不是 Unicode， 不是 UTF-8， 其他都用 UTF-8， 只有微软，所以微软东西贴上会乱码，那怎么办？重贴一次，再一次看看哦。OK， 有没有发现顺行别出现了？啊，没办法啊，所以你说老师怎么这么麻烦啊？在 VBA 都不用这样子，所以我说啦哈，哦，那个 VBA 有点像一个套餐，你到一个餐厅，什么都帮你包好了。但是在这里，哦，好像因为他没有帮你解决中文的问题，所以怎么办？你要自己解决，应该可以理解啦，哦啊，不过这个反正慢慢跨过去跨过去，很多问题就不会再出现了，哦，OK， 所以关键点一，请各位，哦，注意什么，在这边加一个什么顺行别啊，不过啊，再来就是先加一行这个，可是如果执行过后，哦，它可能会出现乱码，没关系，你再重新，最好是执行之前可以先把它复制再盖回去，这样下一次执行它应该就不会出错了，哦，啊，这个是 string 型别，再来的话底下这个是 int 型别，所以底下这一边，哦，一样啊，你也可以试一下什么贴上这边叫改成 int， 它是 int， 啊，在底下的话这个什么，这是 float， 所以你就这个把它改成 float，有没有？那这个的话呢，这个是一个 list， 这个是一个 list， 所以这边可以改成一个 list， 好，哦，这样子 OK 吧，哈，哦。不过哈，哦，等一下一执行之后，你会发现哦，还是会有第二个问题产生。刚刚已经解决一个问题了，即将产生第二个问题，一样嘛，哈，哦。所以我们只是什么需求很简单，就是在前面加一个叙述，串接后面的东西。可是你会发现哦，我执行过后之后啊，哎，你想说应该没有问题了吧？怎么还有问题呢？哦，他又告诉你说，哎 ，type 就是资料形态 ，error 就是错误，资料形态错误 ，must be string not int， 意思是哦，请你给我一个字串，不要给我一个整数。好 ，OK。所以有的时候要看懂他的意思也蛮重要的，因为他已经告诉你答案了，哦，只是说你要怎么解决啦 ，OK 哈，哦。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，先，啊，而且他已经告诉你哪一行 ，line 9，有没有看到 line 9，就这一行，所以你不用去看别的，请你看
第九行解决这个问题，就迎刃而解了。好 ，OK， 所以一步一步啦，我们等一下再来看这个问题啊，请各位第一步先解决中文的问题，第二步再解决转型的问题。好，来按部就班了哈，反正一步一步呢，我想你慢慢就会觉得，哎，这东西其实好像就比较可以哈进入状况了，试一下。